好的，主播，监视器画面中可以看到车流量超大的市区街道上突然刮起一阵强风，一旁大楼外的鹰架瞬间整座倾倒，朝马路重重砸落，整个横倒路中，来往车辆只能停下。就是一阵风很大，然后我就听到下，就我以为是这边的帆布，可是不是，就看到对面那个整个鹰架就这样迎风倒下。它没多久它就掉了。那我们就觉得蛮庆幸的，没有在那边。很幸运啊！直接鹰架掉下来，直接压断路灯，还有路过汽车直接被压到车头。警方到场实施交管，并出动消防及工程人员，要将状况排除。28号晚间8点半左右，花莲中山路上的国泰大楼正在进行地震后外墙拉皮的整修工程，却因强风导致鹰架坍塌，还砸中刚好在下方牵机车的23岁女骑士，所幸只有轻微受伤。有一位女性民众头部遭受击中，我们现在把她送往花莲医院。鹰架倒塌一共造成9台机车与2台汽车受损，约在晚间11点多，清洁队清理完毕后才解除路段交管，恢复通行。以上掌握消息，主播。我是王一仲，新闻的产业带给我满满的使命感，不论是贴近民生的议题，或是国际的话题，我都能够精确、真实传达最完整的资讯给各位观众。当然，更多的新闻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哦。